前两天准备给小黄洗澡的时候，发现他特别抗拒，但是他身上全是粑粑味，不修不行。我就想着他反应不是很迟钝吗？那我就一点一点的加水，结果他真的就忘记害怕了。你头太大了，带不下。你这肚子里都装的啥呀？全是奶。